那我们上礼拜介绍这个 MQTT 呢，它是目的就是要实现 machine to machine 的互动。那当然最早就可以用在我们的一般的 application，它叫 message queuing 的系统。那比如说 Apache 里面有一个叫 Active MQ 那就是一种类似 MQTT 的很强的版本这样。那因为MQTT 是为了物跟物之间，那物呢本身就很便宜，它的功能比较少，没有萤幕啊，没有 keyboard，那可能的 memory 都有限啊，所以它必须要 reduce 那些功能这样啊。好，那最早就是 MQTT 最早是 IBM 跟 Neurotech 在1999年所制定的，但是因为一开始要收费嘛，所以呢大家都物联网几百亿个那几百亿个东西，你只要收1块钱就不得了了哈，所以没有人愿意付钱啊，所以用的人就比较少。但是呢，2010年呢，他就把它改成免费啊，他把这个原始码 donate 给我们上次有看过的 Eclipse Foundation 他在做物联网里面做了很多 open source 的东西。那么所以呢，现在呢变成你使用 MQTT 呢就是 free 的这样啊。那2013、14呢，就陆续更新到第3版。那其实没有 V4 就2019年又更新到第5版这样。那目前呢是 OSS 的标准也是 ISO 的标准这样所以呢这个 MQTT 呢，是它的进度是这样。那如果说同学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那个 Wiki 的说明就是说第5版跟第3版有什么差别可以去看一下 MQTT。中文版比较没有 update 就中文版可能还是3点多的，但是这个英文版的已经到这个就是已经到这个第5版所以可能就可以看英文的这个说明的。那我就不一个一个的去讲这个内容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们这一章呢，要来比较一下说，我们的 MQTT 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叫 Coap 还有一个就是也是 MQTT，但是它有这个 priority 的概念就是 real time 的 MQTT，它叫 AMQP 的这个协定这样那你可以看出来说，MQTT 一开始在2010年之前都说要钱，所以就使用的人就比较少。那 Coap 是欧盟就是那个 3GPP 或者是 Eclipse Foundation 他们合作把它做出来的这 Constraint Application Protocol。那这个是 MQTT 是用 TCP 的，就是Reliable 的 Connection 就是你一定要连线上，你才有可以去传送资料这样。那 Coap 它是用UDP 就 Datagram 的方式去做的那你可以发现说，越往这边的时候呢，它的 MQTT 已经超越了 Coap 最早 Coap 最多那现在MQTT 已经后来居上了。那现在大部分的那个工业用的物联网也都是走 MQTT 的架构。那我们同学可以发现 MQTT 是非常简洁、非常容易学习的在概念上就是。跟我们既有的这些 social media 都很类似的，应该原则来讲，就是说 social media 其实 base on MQTT，然后再把这个功能把它扩展就这样子它其实也是 machine to machine 比如 Line 就是一个 machine 叫手机，然后 Talk to 一个 machine 叫手机或者是 PC 或者是平板的所以它其实就是 machine to machine 的应用这样。好，那这张我们可能再复习一下，就是说，在物联网的这种协定里面它有可以走reliable 的 transmission 就在 layer 4里面我们是使用TCP 的架构。那因为它没有针对是否这种这么轻量级，就是否这种非常，你看你手上拿那个设备才。如果说 ESP 82在1、200块，那这个大概是3、400块，所以呢，其实是没有很昂贵的。可是里面也有两个 CPU 那不是说就是随随便便的这样的一个机器这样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说，这个 MQTT
哦，它要质要轻量级哦，要 lightweight。因为如果说你这个站吃的那个记忆体啊，或者是你需要比较多的 resource 才能使用的话，那么这个就不适合在物联网上面啊。那底层就是借用 TCP/IP 啊，然后TCP/IP 就跑到第三层的 IP 嘛啊，那后面就不管你可能透过WiFi 或透过 Ethernet 啊去传递啊，那就不太 care 这样啊。所以最重要的就是在这个MQTT 就是在567啊这一层，他把这个协定呢把它弄得很简单。那它的概念也很简单啊，就是 public 啊 pub 啊 sub 的 model 啊，就是你如果是 client 的话，你可以对 broker 去做 publish 这个动作，那你也可以对它做 subscribe 的动作啊，所以它可以去 subscribe 一些讯息啊，所以它的原理也非常容易理解。那再来的话呢，它的设计上面啊，就在封包的上面。比 HTTP 的协定好太多了、哦、我们 HTTP 的协定我们要送两个 byte， 假设说温度啊，那温度两个 byte， 可是呢用 HTTP 的协定呢、哎、你发现说你要传大概快200个 byte 的那个内容，那140几、哦、到200个 byte 的那个内容，那你 overhead 就很大、啊、因为你真正就是两个 byte， 但是呢你要传200个 byte 的内容这样。而且不止这样子哈，你要 HTTP 还要有做 handshaking 啊，就是说你首先要建立起连线呢、啊，你一定要彼此呢先做完 handshaking， 然后每一次送的时候就是还要有整个啊像这样的封包啊这样啊，所以呢，它就是在这个封包上面呢做了很多精简的动作，所以这边讲说这个程式码非常简单。然后封包也非常精简啊，这一点就很重要。我们呢不要像 HTTP 协定那个封包啊，就是至少送一个简单的东西就要200个 byte 啊，而且它的这个什么就是说它经由这个封包的叫 binary encoding 啊 ，binary 的 encoding， 借由 binary encoding 呢，哎，其实我们 HTTP 里面的比如说什么200回传 OK 啊 ,404 那个什么找不到这个网页啊，还有500啊以上啊 ,5XX server 的 error, 它通通有包含啊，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厉害的啊，或许我们的虽然说我们是用 HTTP 的协定，可是 HTTP 的协定其实也可以把它转成啊，这种 binary encoding 的方式，那送出去的那个资料量呢，就可以大大的减少，因为现在可能每一秒钟都有几亿个封包啊在 internet 上传送。那么虽然说我们 internet 的频宽是很够的，但是我们如果可以把这个封包减少，那么也符合了 ESG 的这个，就是说你的用的这个电啊非常少啊，比较符合这样。那它的这个 message queue 呢，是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啊，就是说它能够保证那个在这个里面的 message queue 呢，保证它会顺序的啊帮你传送出去这样啊。好，这个是我们再复习一下啊。那 MQTT 的应用非常多啦哈，最早就是用在比如说我们的 Line 啊、WeChat 啊，或者是 Messenger 啊这些功能上面啊，在用在所谓的通讯的社交软体啊，它也是属于 machine to machine 或者叫 mobile to mobile 的。那其实不止 mobile 啦，我们的 PC 其实也可以啦哈，所以不止啊 ，notebook 当然也可以下载 Line 哈。那在10年前有一个领域叫 wireless sensor network 啊，就是说，我们如果说这个硬体的设备可以做得很便宜，那我们呢就可以随意的把这些 sensor network 啊，那第二个是非常省电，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些 network 呢，把它随便丢啊，那丢过去的时候呢，这个 sensor 就已经自动 active， 然后自动连接啊，那这是 wireless sensor network 里面的啊，比如说土石流的侦测啊，比如说我们最近这个那个什么台应该台风根本也没到台湾。
从南部这样过去，可是我们台北市就或者新北市就淹水或者土石流，对不对？那淹水应该有淹水的侦测系统，对不对？好，那你停到那个停车场，应该要就是你的车号跟手机应该要绑在一起嘛，所以呢，你可以去侦测啊，水呢，比如到了十公分的时候，那么或许你就可以直接提醒那个车主啊，就是说，哎，这个水啊，已经开始蔓延了，这样啊。那这样的话也就可能不会造成现在蛮多啊，在好像50到100个车主啊。另外就是这个有人被困在什么堤防外这样啊，那所以这个就是可以用物联网啊去，或者是 Wireless Sensor Network 啊去加以处理的啊。所以应该是智慧的警报系统啊，应该是很容易而且很便宜就可以 deploy 出来啊，但是没有啊。所以最主要就是我们的Internet of Things 啊，就是说其实像我们刚才讲那个例子啊，这个在我们现在 society 应该不应该发生啊，应该能够避免啊，因为物联网这是便宜而且非常好用的东西啊。那侦测水位啊是这个非常简单的东西这样啊，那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没有啦齁，其实应该是只要那个堤防外的这个车子呢，其实都可以有一个系统，或者是我们的有一个期末的 project， 我们可以来做这个啊，就是说侦测水每一个停车的都要扫下 QR code， 那扫 QR code 之后我们就有它的这个电话号码啊，那我们或者是有 LINE 的账号这样哈 ，LINE 账号就是我们根本都不用发钱啊，我们都有连到 Internet， 那我们就发这个警讯啊，透过 LINE 啊，或透过 email 或者是透过简讯啊来发 email 这样啊，那这个就是蛮简单的，我们可以把整个流程把它设计出来这样啊，那这个就发生事情了才知道说啊，这很简单可以做到的啊，用物联网智慧物联网会很简单可以做到的。可是竟然是没有这样的系统。好，那我这边举例就非常简单啊，就是说我咖啡机煮好了，那么我怎么知道它煮好了啊？或者说我洗衣服，那洗衣已经洗好了，那我怎么知道洗好了没有？那如果说它物跟物之间有联系的话，那就可以透过MQTT 推播到我的手机啊，我就不用随时去观察它啊，去看，就因为我们家。洗衣机是在阳台，哦，那客厅离阳台其实还有段距离，那也听不到他洗完的那个哔哔哔的声音，这样。所以呢，我们最好就是能够如果说他侦测我在看电视，那么咖啡机其实可以把，或者是洗衣机可以把讯息推播到我的电视上面嘛？那因为我在看电视，所以我就有收到嘛，那当然也可以送到我的手机这边啊，对不对？这样的话，我就可以提醒我哦，我这个衣服已经洗好了，那我去哪？不要每次都去看到底洗完了没有的。那其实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ESG 里面呢，就是要能够电力要绿电嘛，能够自主啊，你用的电呢，必须要从绿能那个过来，不然的话，你就要回馈一些绿能的基金啊去。去有创造绿能那个，你去买绿电这样，这是 ESG 的 society。另外就是说，我们其实在智慧电网这边啊，其实是蛮浪费的啊。你可以看出来说，哎，其实我们夏天的时候用电多，然后呢，冬季的时候用电少啊。但是呢，我们都有一个叫做这个那个负载的那个量这样啊。举例来讲的话说，比如说，哎，我们用电是这样。但是呢，我们实际上呢，会高于 10%， 啊，高于 10% 的时候呢，就会亮绿灯。那换句说 ，10% 的电都浪费，因为我们发的电比用的电多的时候呢，我们烧石油啊，我们烧煤炭啊，这些都是会污染我们的空气的这样，所以我们的负载的这个能量跟真实的用电呢，
应该是可以透过这个用电的资讯，然后及时的传到我们的智慧电网，那么它可以预测下一个阶段是多少。那现在是 6% 的时候呢，就会亮那个橘灯这样啊。所以如果 6% 啊，就是我们备载容量啊，我们产生的电比用的电啊只多 6% 的时候呢，那就会亮那个橘红色的灯这样。记得是 3% 的时候就会亮红灯。OK， 因为如果说你的使用的电大于那个它供应的电的时候呢，就会造成有些因为电不够嘛那就会造成你的电路的crash 那可能很多 block 的电都会不见了。像以前有一个叫大潭的电厂有一个维修工人不小心把那个电厂关起来，那瞬间的电不够，所以全台大停电这样。那这个当然也是一个两难的啦就是说怎么样去在备载电力的这个备载容量里面跟你用电得到一个平衡。那我们物联网就可以就是说我们这个整个社区里面用的电，那可以透过 MQTT 就是很多很多啦通通用 MQTT 送到我们的供应电的那个电厂里面。那么它就有一个 model 可以预测说那我大概这个比如说我是有好几组电力的，那我们就可能就是某个电力呢暂时不用这样。那它可以自动 activate 比如说我如果说某些东西发现比如已经到 6% 了，那我就再去 activate 它让它可以就是提供更多的电但超过 10% 的时候呢，我们就把某一些这个发电的设备把它 shut down 那尤其是燃煤的这个是高污染的那这个高污染的这个东西其实是不太需要的那电什么东西比较容易控制？比如说这个什么那个水力发电嘛，对不对？水力发电的话，你少一个水道流出来的话，那么你的电呢就会变少嘛，对吧？所以水力呢是还蛮容易去增加或减少这些电的那当然水力如果说你把水放掉的话，那个可能灌溉也会产生问题所以等于是说核能也可以也可能就没有那么好控制，因为你要 shut down 一个设备，那你可能就一次就可能要 shut down 一个机一整座然后不就一个核能的那个，假设它有三个核能，你就要 shut down 一个核能的那个，它就不是一个小量可以去 shut down 的。所以这个怎么样把智慧电网做起来其实也是一个这个蛮重要的就在我们现在这个国际尤其是联合国它有一个叫20项其中一项是消灭贫穷那个干净能源这个其中是一项那这个干净能源怎么做？就是说我们尽量知道需要多少电，我们就产生多少电，这个是最好的方式好，那当然在医疗的物联网上面也可以就是我们现在很多病人都要到医院，那医院的时候会比如自己开车啊，或者是坐车，其实都会形成一些时间，还有就是环境的污染那如果说我们是可以透过MQTT， 即使是跟我们这个医生就远端视讯，然后再决定就如果是开药的话，也可以用那个这个外送的方式嘛就不需要去到医院，然后缴费当然吧，现在应该都有信用卡的刷的那种方式嘛所以其实整个就是看病、付费、拿药，其实都可以用非常智慧的方式去做那所以智慧的医疗物联网其实也是蛮重要的蛮重要的一个运用这样那我这边举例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居家病人的健康照护的设备。那可能带一个手表，或者是你偶尔去量测一下你的血压还有你的这个心跳还有你的这个血氧还有比如说血糖那你可能每
看病可能三个月一次，可是你每一次量测的东西，那个医院都有收到。那么这个你的这个医生呢，就能够比较知道你的这个身体的这种长期的这个资讯，比如三个月的这个资讯呢，你都有。那他对他做出的判断会更精准那你根本都不需要。如果说他跟你视讯，然后觉得你根本都不需要做任何的来医院的这个动作，那么他就可以把这个处方先弄好。你付完费之后，那么他就把这个药寄到你的家里就好了。那这样这个也是一种智慧的生活，或者是智慧的医疗生活这样。那另外的话，医院现在有一种服务就是说如果需要的时候，那么医生也可以到这个病人的家中就是说你如果说是不方便这个比如说都要有坐轮椅就很麻烦的这种，那其实医生也可以出诊，就是到你家里去帮你看病这些都是比较这个新的这种智慧医疗方面的，那跟我们物联网也是息息相关的好，那这边我们有看过了那物跟物之间就透过一个 MQTT 的 broker， 那么我们就可以相互的把讯息放到这边来。那有感兴趣的人，只要有订阅只要有订阅，那么他就会推播讯息给这个订阅者这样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 top shop 的这个架构。那当然你会问说，那为什么要有一个这个 broker 这个东西呢？那如果 broker 坏掉的话，不就是全毁了吗？对，你思考的对。其实这个 broker 呢，可以变成是一个 cluster 也就是说这个 broker 呢，原则上你这个broker 死掉，那这个 publisher 跟 subscriber 中间的线就断了那当然就是说这个 broker 呢可以不止一台。那不止一台就叫 cluster 就是说有一群 broker， 你不管送给谁彼此之间 broker 跟 broker 之间会做备份会做备份。所以当有一台 broker 坏掉的时候呢，另外一个 broker 呢会 take over 帮你做 top shop 的这个动作的那这个就是一个使用这个cluster broker 的一些好处好。那用 broker 所以我们刚才讲就解决了一个问题就是你 broker 死掉全部都会毁掉那 broker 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原来如果你的 publisher 比方说你这边有五个人那这五个人要彼此沟通的话，那么要第一个要彼此知道每一个人的 IP 嘛，对不对？然后我们才可以去做传送那你有五个人，那你就是 C5取2，对不对？要有个连接，所以这边都要有连线还有这边也要连线，所以每一点C5取2就得到这个市值这样。那么你的管道就非常多那如果说我们用这样的话，你有 N 个publisher 加你就 N 个publisher 然后跟 subscriber 加总起来有 N 个的话，那么大家都通过 broker 所以呢最多就是 N 个 channel 就可以了。那另外的话就是说我可以不知道是谁送的就有一个 decoupling 我们在自贡系里面呢有一个叫 decoupling 的动作这样。一个好的程式呢，那互相 dependency 的越少越好这样。那也就是我们以后要维护要更新越来越容易。那换句话说，这个 publisher 把讯息送过来，那这个也可以把讯息送到这边来那么你可能就 不一定知道说是哪一个 publisher 把这个讯息送到这边来的。像这个例子，他可以送，那也可以送，然后这两个感兴趣就会把讯息推播然后是 first come first serve 这边第二个先送到，所以他第二个会先做推播，然后E呢会暂时放到这个 message queue 里面，那直到二推播出去了他再把E再把它推播出去所以先到先送first come first serve 这样。好，那所以这整个架构里面呢就分为就是client 的部分
还有 server 的部分啊。那 server 的部分啊，这边的名词就叫 broker。那 server 当然就提供服务的，提供什么服务？提供记忆这个 memory 的服务啊。那它叫做topic， 有点像是我们的信箱啊，就我们或者是 line 的群组啊。它就是一个群组的概念啊，你的讯息呢可以送到这个 line 的群组上面。那么你可以这个把讯息呢 push 到每一个人的 line 的身上啊。如果说你现在没有上网也没有关系啊，当你连上网之后呢，它再把讯息 push 到你的这个 line 的这个设备上面的啊。所以这边呢是一个记忆体啊，去暂存你现在的一些讯息啊，就是说这个 topic 里面储存的是一些传送的讯息这样。好，那所以我们上次有做，就是说我们的 client 端呢可以扮演两种角色，我们可以发布讯息，其实我们同时可以接收讯息啊，所以 pub sub 是可以同时做的。那不管是 publisher 或者 subscriber 都可以去创造主题啊，创造这个 topic。应该说谁先 subscribe， 假设我先 subscribe 的这个 topic， 这个 topic 还没有人去创建，那么 subscriber 呢就创建了这一个 topic 这样啊。那随后有人 publish 它，随后有人 publish 的时候呢，那么这些 subscriber 呢就收到。那也有可能呢是 publisher publish 一个 topic， 也就是说这些 topic 呢无需就不需要事先呢建立的啊，就当我送讯息，我要收讯息，我告诉这个 broker 说我要是这个 topic 啊，那他就会去看，如果这个 topic 已经有了，那就直接帮你 subscribe， 如果现在的 topic 没有，那么他就帮你创建一个这样啊。所以呢这是客户端里面呢他会做的啊 publish 跟 subscribe 啊。那这个中介者的话就比较像我们中心其实就是有借这个夹道器啊 gateway， 那上面就会用一个 broker 啊，所以使得我们的这个物联网的设备啊，可以跟你假设你人不在家里的话，可以透过这个 broker 啊，然后连到 internet， 然后你就可以去操纵家里远端操纵家里的东西。如果是工厂的话，你就可以去做工厂的那个内容这样。那通常 broker 呢会比较有比较多的空间啊，那有比较强的这个 CPU 啊，跟这个比较这个多的这个记忆体啊 RAM 啊，所以它可以让很多人同时连上这样，所以它基本上就可以想成它就是一个伺服器啊。那一般其实也不需要说强到什么地方啊，一个物联网里面呢，你用个 Raspberry Pi 当成 gateway， 其实就绰绰有余了哈。一个 Raspberry Pi 的 Pi 啊，如果说是 Pi 4的话，那连到32个、64个设备啊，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哈。好，那他用的就是 PubSub 的 model， 我们其实上礼拜做的实验已经大概都做过了的啊。那这边是一个 MQTT 架构的示意图啊，就是说，我们 MQTT 呢是架构在 TCP/IP 的。那 TCP 就是 reliable 的 transmission 啊，它必须要先建立起连线，然后之后呢就可以这个传递讯息这样啊。那底层到底怎么做的don't care 啊，比如说你可以透过 WiFi， 透过 Ethernet 啊，或者透过这个 VPN 啊，然后彼此传递啊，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这样。好，那 TCP 层啊这边当然就封包啊，就会被解开成你是Mac 的封包 ，Linux 的封包啊，就把它解开这样啊。然后在网上啊，这个是我们的 server 啊。那这个 server 上面呢，就会有一个 client 的那个订阅的讯息这样啊，所以有各式各样的 topic 啊。所以我们这边是一个 MQTT 的 client， 它有一个 MQTT 的 section 啊，就是我们讲5、6、7层啊，七是 application 层。六呢是 presentation 层 ，presentation， 那五呢就是 section 层啊，就是说第四层是 TCP 啊或者是 UDP 啊，那第五层
就是我们的 session 层。那这个 session 层是做什么用呢？那就是说我可以维持一段对话啊，就比如说我们购物啊，我们购物啊，购物 A、购物 B、购物 C， 那我们是做不同的连接到这个服务器端。那么服务器端怎么知道说你购了 A、购了 B、购了 C 呢？啊，它就是有维持一个 section 啊。那其实，在这个 section 是自己维持的啦哈，它就是要有一个机制啊去维持这些内容。你可以用server side 的 section， 或者是 client side 的 cookie 啊，或者是直接用资料库啊去储存，这都没有什么问题。那上面就是你的application 层，比如说我现在是温湿度的感测器，所以呢我收到温度的资料啊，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一些，然后把它 publish 到这个 topic。然后我们可能有另外一个也是这个 application 的层。就说，哎，温度太高的时候呢，那我会收到啊，收到这个当然也是都透过这样子上来。那之后呢，我就去驱动啊，我们家里的电风扇或我们家里的这个冷气机这样啊。所以呢，就透过 MQTT 呢，一个设备啊就可以把另外一个设备啊做控制啊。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我们有 A 同学跟 B 同学啊为一组。那 A 同学的这个 ESP32 的板子呢，要去开 B 同学的灯啊。那我们这一边应该要有那个，因为我们上礼拜是用手机嘛，还记不记得？我们上礼拜是做手机嘛，我们手机可以就自己就一个人这样啊。那我们这一次呢就不是用这个手机啊，我们就用这个我们的ESP 啊，这个32，那通常就需要有一个按键哈、啊。那我们这边只有一个按键啊，不好意思，因为我本来以为今天那个板子会拿到，但是板子还是没有啊。那个板子来做 MQTT， 那就会非常好玩啊，但是不好意思没有啊。所以呢，我们现在 A 呢按了一个按键啊，按了一个按键啊，应该一个按键，不要写手，一个按键。按了一个按键之后呢，诶，它会送个 MQTT 的讯号到如果以这个图来看的话弄掉。好，我们假设说有一个 A 在这里，然后有一个 B 在这里这样。那 A 呢会按一个按键就是按一个按键。然后呢它会把这个按键的讯息然后说，诶，我要送一个 on 的讯号到这个A 的这个 topic 里面这样啊。好，那接下来 B 呢就会 subscribe 啊 ，B 啊也是透过这种方式啊去 subscribe 啊这样，所以它两个都透过这个 topic A 啊联系在一起了啊。那当然你也可以有 A1 A2 嘛，对吧 ？A1 A2， 因为比如说我们家里的灯不是有一个这边开啊，然后那边也可以开。或者是这边关啊，那边可以开或关这样子啊，所以呢，其实是可以多个啊，你可以多个人去控制，但我们这边呢就两个一组就可以了啊，就是说 A 的按键啊可以去开 B 同学的 LED 灯，那同理 B 同学的按键可以开 A 同学的 LED 灯啊，所以你要互做哈。所以你会有 top sub 是同一个的啊 ，A 啊可以开 B 的灯啊，这是有一个 LED 灯的啊，然后这是有一个按键啊 button 啊，写一个 button 啊。那第二个是这个 B 呢也有一个按键啊，然后按键的时候啊 B button， 然后按按键之后会送个 MQTT 的讯息给 B， 然后去开或关啊它的灯这样。那我们可能按了一次 button。然后就说开，按了一次 button 说关这样啊，所以你可能就是用那个按着放掉，然后送个讯息啊这样的一个方式这样啊。好，所以这是我们今天要做的啊，所以你会有一组同学啊，然后彼此合作啊，把它完成啊这个工作这样。好，那接下来就是要了解一下，就是说有哪些是 free 的啊。这个
MQTT 的 broker 这样哈。那如果说你自己要写的话啊，我们建议就是这个啊，这个 testmosquito.org 还有 hypermq 啊，就 broker 啊 hyper 这个我们都有试过啊，这两个其实都有试过。另外一个就是这个这个 emqx 啊 ，the broker emqx 啊，这三个都是就是我们测过啊，都比较常年在打开的，没有比较没有问题的这样。好，那这 MQTT broker 里面呢，其实不完全是这个收位啊，这 IBM 有做一个这个叫 OK Rapid MQ 也是软体啊，哈，这个是一个 hardware， 也许下一页会比较清楚。没有 ，OK， 不好意思，好，这个可能我已经就没有特别去讲它了。这些Hyper MQ 啦是收费的工具这样哈。然后这个 ActiveMQ 是Apache 免费的工具这样，还有 VanerMQ Mosca 这是Mosquito 就是 Eclipse Foundation 做出来免费的那有 client 端的publisher 跟 subscriber， 也有 broker 端的那还有 cluster 这个 Mosquito 都有这样。那 RabbitMQ 也是业界的公司那也是要钱的。那 IBM 呢有一个MQTT 的server 那号称是每一秒钟可以做100万次以上的这个 MQTT 的 request 这样那我知道这个 HyperMQ 大概就可以每一秒钟至少做个10万次没有问题的。那 Mosquito 每一秒钟大概10000次没有问题这样所以每一个软体可能都不是太一样所以你在用它的时候又要看你的看你的那个什么，看你的那个需求然后再决定说你是要用哪一种 MQTT 的 broker 这样。好，那这个我记得上次有讲过了哈 ，client 端就是有订阅者跟发布者，那可以同时是订阅者也可以同时是发布者。或者是发布者或者是订阅者所以有三种不同的身份这样。那我们今天要同学做的就是同时是发布者也是订阅者这样。好，那这张我们上次是没有讲到的，就是说我们现在的物联网的设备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 ESP32 它其实同时可以做发布者也可以是做订阅者，相当于说它只有 client 的身份。那你什么时候你会有一个 broker 呢？你就只要用一个 Pi 的设备，你就可以有MQTT 的 broker 你如果说真的自己想要架一个 broker 的话，那么你就把这个拿一个 Pi 的板子出来，然后就去把那个软体大安监管 OS， 然后再把那个Mosquito 的 broker 的程式灌进去，然后启动它，那么它就会有一个 MQTT 的 broker。那只要大家连到这个 MQTT 的 broker， 其实就可以互相传递讯息。好，那它传送的方式呢是一个非同步的。那什么叫非同步的呢？这个讯息呢传送出去那 broker 接收到他就不管了，他不管说你这个 subscriber 什么时候会去把这个讯息去读，所以跟我们 NINE 也是很像嘛，对不对？我们现在如果没有把 NINE 打开的话，那么其实是它就是一个非同步的这个通讯这样。所谓的同步的通讯就是我送了，然后我这边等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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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等到天荒地老因为你不见得你现在有上网所以同步的就像打电话你现在打电话的时候就是同步的那你寄信寄信就是非同步的，然后就把信就丢到你的信箱里面的。所以同步有同步的用途，那非同步有非同步的用途这样。好，那这个发布者就会把这个这个资料就你的 message 放到这个重 server 端的topic， 那这个 topic 其实就是一个后面就是一个 message queue， message queue 就传储存讯息的一个资料结构叫 queue 的结构。 queue 的特性就是first come first serve 那订阅者的话就是他登录的时候他这个 broker 再把讯息
啊 push 给他这样啊。所以你如果订阅者没有订阅的话，那就会讯息就会 queue 在我们的这个 message queue 啊 broker 的这个身上的。好，那这个我们上次有讲过啊，就是你要去，应该同学都已经啊、就是下载啊，不管是 Android 或者是 iOS 啊，都已经下载了啊。好，那这是我们上次的界面。那这个 default 这个 value 就是我们的那个gateway 啊，或者是我也可以把我们的那个我待会去上面拿一台 gateway 啊，你就可以试看看这用这个啊这个来连接这样。那它就没有出到英国啊，比如说你如果选择 Mosquito 的话，它就到英国，然后subscriber 那个它会把这个讯息呢，它从英国再把这讯息啊这个传送到你这边这样。所以首先就是记住啊、要连线啊，这个也是一个 client， 只是我手机的 client。那我按 connect to broker 啊，那就可以连接到网络上的一个 server 啊。那这边就是选择你要的这个 broker 啊，然后再按 connect 啊 to 这个啊 connect to 这个什么这个 broker 啊。那这样啊，按如果这一开始是那个像那种断线啊，那如果说这个线啊没有，就是变成是完整的，那就已经连线成功了。连线成功之后，你就可以去做publisher 跟 subscribe 这个动作这样。那这边就是你如果说是要做subscribe 的话，那你就只要输入你的 topic 啊，再稍微复习一下啊。那只要别人送到这边来，或者你自己送啊，那就可以出现在这个地方。那如果说你是 publish 的话，你就说我要publish 到哪一个 topic， 然后我的讯息啊是什么啊，然后再按 publish 这样。那所以是很简单的。好，那我们上次没有特别讲这个 topic 的这个组成架构。那 topic 呢，其实就是一个档案的路径啊，是一个档案的路径啊。所以呢，其实它是可以一直斜线下去的这样啊。比如你家里你的一楼啊、二楼、三楼、四楼啊这样啊，然后一楼里面的客厅，然后客厅里面的这个温度的感测器这样啊，所以呢，它是有点像目录的形状啊，就是档案结构啊来做啊，这个这样是整个是一个主题啊，那它储存就是这个目录底下的这个目录底下的这个目录底下的这一个设备这样。那我们可以用加啊，加的话就代表说，哎，我一次可以 subscribe 我家里一楼所有的温湿度感测器啊，所以加代表某一个 label， 那个 label 底下的这样子 temperature 就是温湿度的感测器啊。那我们也可以用pansite 就是订阅我家里一楼所有房间的所有感测器啊。我们通常第一个就是你的位置啊，房间或者是客厅或者厨房，然后所有接下来就是某一个这个厨房里面的哪一个 sensor 啊。所以你这边下一个这个井字号的时候，你后面有很多层，这些 sensor 通通被你订阅了这样啊，所以我们可以订阅一楼所有的感测器啊这样啊。那不能够混用啊，比如说我这边不能够比如说不能够两个家啊，这一层楼的家啊这样就不行啊，就这个符号啊只能够在这个路径啊出现一次而已。所以 only one label 啊，不能够有多个，比如加斜线加啊，不好意思，这样没有资源啊。我家里啊，所有楼层的所有房间的温湿度感测器啊，对不起啊，这样不行啊。好，那这个井字号一定要放到最后面啊，对，这个也是一种限制啊。就是说，我这边啊，只能够放到最后面啊，代表所有啊，所有啊，只要在这个以下的啊，只要你不管你有几层，通通啊去做注册的动作，这样。
好，这个是稍微补充一下。好，那这14个命令啊，我们上次是没有特别去说明啊啊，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来讲啊。你可以注意看一下这个 publish 的我们做动就是当然先要连到 internet， 上次有讲，如果说我们是用 WiFi 的话，我们要先用 WiFi， 然后连到 internet， 对不对？然后第二步就是第一，这算第零步的话，那第一步就是要连到我们的 broker， 对，那 broker 就有一个 IP， 然后或者是 domain name 啊，它有一个 domain 的 name 或者是 IP 啊，那你就可以连线上去啊，这是第一步。第二步的话，如果说你要做 publish， 你就 publish 到哪一个 topic 啊，然后你是要送什么 message 啊，同时要告诉他啊，这是第二步。那如果说你不 publish， 你可以就是每一秒钟啊 push publish， 每一秒钟 publish， 哎，这个没有问题哦哈。那如果说你最后决定说，哎，我要跳出了，那你就说 disconnect 啊。当我按了什么键的时候，那么我就执行 disconnect 啊这个命令在啊。那这个命令我们讲说，哎，它就是有做binary 的 encoding。Binary 的 encoding，binary encoding 就是说，你看你14种命令，那我用4个 bit 就可以了。那14种命令里面的0没有用，然后15没有用。换句话说，0000啊二进位，然后1111二进位啊，这两个没有用，那剩下的这边就被用掉了，这样啊。好，那我们再继续看一下其他的有什么东西。那在 publish 里面呢，你看它有 publish， 然后 publish 的 acknowledge， 那你很明显的我这边有一个publisher， 对不对？然后我们去送个讯息到我们的 broker 里面，这样。那我们这边送了一个 publish 命令给他，那么这个 broker 呢其实回传了一个acknowledge 的讯号，所以我们讲这是一个reliable 的 transmission 啊，你要是没有收到这个 ACK， 那就代表说你这个讯号中间可能断掉了，或者是这个 broker 啊，这个 broker 呢，他送的这个回应封包中间啊就没有送到你这个 publisher 的这个身上，这样啊，所以 publish 跟 publish 的 acknowledge 呢，这个是成对的啊，所以呢，这个 command 呢，其实就是直接改就可以了啊。从三这个送个讯息封包，假如这个封包是这样，那假如说这个是那四个 bit 的，所以呢，它三是0011嘛，对不对？然后这个要 act 的时候呢，要送四的话，就是把这个栏位啊，从0011改成0100就好了，其他的就直接回应啊。所以你哪一个讯息？然后我就直接回应回去，这样啊，这个是上次所没有介绍的一些细节。然后你再注意看，它有 public 的 receive， public 的这个什么 relief 啊，这些。那这些为什么做 public 需要这么多东西呢？啊，还有就 public 的complete 这样啊，这就是说我们有一个叫 QoS 啊 ，quality of service 啊，它有012。所以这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这个 QoS 的概念啊，零就是我这边送过啊 ，POP 送到 server 啊，至少至多一次啊。那如果说我 QoS 为一的时候呢，我至少收到一次啊；如果 QoS 为二的时候呢，就正好一次这样啊。所以呢，一个是可能一次，可能零次这样。那这个是至少一次，也就是说你可能收到两次啊，这样，然后这个是零啊，所以我们待会呢就从这边呢再继续讲起这些特殊的指令，就是要来做 QoS 的啊。好，那我们就先休息啊，待会再继续。这些都是封包的一个命令，这样哈。那当然接下来就可以去看一下封包是长什么样子。好，那比较特别的就是说，我们这个 publisher 啊，做一个 connect， 有一个 connect acknowledge 啊，所以呢，我的client 啊连到 server 啊，那 client 呢就用 connect， 那 server 就回应 connect acknowledge， 那么它整个封包就不需要再重造
只是把这个栏位的这个一呢改成2而已，这叫 piggyback。 所以速度要快的话，有一个名词叫 piggyback， P-A-C-K。 piggyback 就是说我一个封包建立好了，然后这个封包从client 送到 server。 那 server 呢，他可能负责可能一次就几百个人跟我连线，那么我只是改掉什么，你这边有一个栏位叫一跟我连线，那我要跟你讲，哎，你已经连线成功了怎么办呢？我就把这个改为2，然后把你送回去。所以呢，我们这个 server 为什么可以就是服务几十万个设备，一台 server 软体哦，可以服务几十万个设备，原因就是它的这个机制呢是叫 piggyback 的这个方式，就是说原始的封包我都不用重建哦，我只是把你原始的封包里面的某一些内容改一改而已，这样。那所以呢，这个封包改一改时间很短，然后就马上就丢出去了，这样。然后第二个是封包很小啊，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啊，这个跟我们的HTTP 就不一样啊。HTTP 的话，它重建一个物件，然后这个封包重建完之后再丢回去啊，这样。所以这个物联网的这个想法啊，跟我们一般早期HTTP 或 HTTPS 的协定的想法是不一样的啊。好，那如果说 subscriber 的话，第零个应该还是要跟internet 连线啊，就是跟 internet 连线啊，连到 internet。那第一个呢，就是一样啊，送出 connect server 回应 connect acknowledge， 然后接下来我们 subscribe， 然后 server 回传 subscribe acknowledge 啊，所以呢，我 client 啊，就是我的这个 pub sub pub 或者是 sub。然后这是我们的 broker 啊，我们的 broker， 它都是直接改某一个栏位，然后就告诉你我已经做完了，这样啊。那我有 unsubscribe， 那就有 unsubscribe 的 acknowledge 这样。然后另外这个是 ping request 跟 ping response 啊，就是当很多人跟我的这个 broker 连线的时候。那么我 broker 怎么知道说这个 client 1 client 2 client 3 还活着呢？ OK， 那当你有送封包的时候，那么我这个 server 就会记录说，哦，你还活着。 OK， 好，那如果说你没有送封包的时候呢，那怎么办啊？你在 keep alive time 的时候，我们有上次有看到一个 keep alive time 的时候，那通常是120秒啊，就120秒。在120秒的时候，如果你没有要送封包的时候呢，它就会送一个叫 ping request 啊，告诉你说，哎，我还活着啊。所以每两分钟啊，那我就假如说没有要送讯息的话，没有在这两分钟内没有送讯息，那这一个每一个 client 呢，自动的会送一个叫 ping request。我讲自动这件事情可能要先收回啊，我们的 MicroPython 没有自动送，所以你今天你做的时候你就等久一点啊，然后他就讲 crash， 这样就会 crash， 因为应该就 server 帮你断线的意思了啊， server 就帮你说，哦，你超过三分钟啊，因为 keep a lifetime 就是 1.5 倍的时间。当我 server 1.5 倍时间的时候没有收到你的 request 的时候呢，那我就说你死掉了，这样啊。那死掉断线的时候，那你就会出现说你没有办法连到 broker 了啊，这样子啊。好，所以你 ping request 过去的时候呢，它一样有一个叫 ping response 的这个讯号回来，这样 OK。所以呢，这都是成对的啊，命令都是成对的，因为它要 reliable 的 transmission 啊，就是说我送一个 request， 我要知道我这个 request 有没有做到，这样。好，那我们刚才讲说有三种服务哈，那本身 TCP/IP 呢提供的叫 best effort 的服务啊，就是说因为 TCP 就是这个叫 reliable 的 transmission 嘛哈，那既然是 reliable transmission， 它就会尽它最大的力量啊，能够帮你把这个资料送到，
所以你本身用这个的时候就已经很赞了这样。可是呢，你的网络还是会掉风包、哦、不管你是因为这个太过拥挤、啊、然后这个某一个中继的站就把你的风包丢掉、啊、或者是你的这个其中的一个中继站就突然断线、啊、那里面的讯息就突然就没办法送，这个还是会发生的这样啊。那所以呢，它上面就在网上定三个协定这样啊，三个协定这样。那这个 QoS 0基本上就是没做任何事情，就等于 best ever 啊，就是说，哎，我尽量帮你送，那有送到的时候就一次嘛，对不对？没有送到那就零次嘛。所以呢，他就讲说 QoS level 他送到的这个封包是小于等于一啊，那就简称 QoS 一。其实 QoS 啊不是 QoS 零。其实 QoS 0就等于 best ever、啊、根本就没做任何事情，就是利用你 TCP/IP 的、啊、这个 reliable transmission 的这个方式、啊、去达成、啊、那 QoS 1的话那就不一样了、哦、我们刚才就利用了这几个、啊、这几个、啊、这个、啊、来做、啊、那这个有点难、啊、那我就直接讲结果就好了、啊、这个就 at least once， 也就是说它会大于等于一哦、这个是小于等于一嘛、哦、小于等于一，这大于等于一，那大于等于一跟小于等于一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可能没收到，那可能就收到一次。那比如说什么时候会做这个，比如说我的温度好了，我温度可能没有很 critical 啊，那你可能只要做记录而已，那我这样不 critical 的东西你收到也好不收到也好，对不对、哦、但是呢 at least once 就不一样哦， at least once 呢至少会收到一次，我给人寄你至少会收到一次这样、啊、但是也要给人寄也不见得是给人寄啦，他就一直重做一直重做一直重做，那如果重做一段时间那发现也真的是没有办法送到，那自己他也就放弃了这样。好，那么这个什么时候应用？比如说我要锁我家里的这个大门、啊、我说、欸、我用手机然后关车子关车子或者关我家的这个门锁，因为只要有一次关成功就好了嘛，我管它是关一次还是关两次，反正就是关起来了嘛，对不对？所以封包一定会至少做一次的啊，这种叫做 QoS 一。然后正好一次的啊，就等于一的这种情形的，比如说你火灾啊，你报一个火灾啊，那这个火灾大概等于一是很麻烦的，我没有收到也很麻烦，对吧？所以呢，一定要收到的意思，而且是只收到一次的、啊、所以 QoS 2呢、啊、它的这个机制呢就会比较这个就是传送封包的过程会比较多、啊、这样子、啊、这个 QoS 的部分、啊、或者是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 QoS 的内容、啊、OK 我看一个张图，好，我就先稍微讲一下 QoS 0。QoS 0的话就是接收端最多会收到一次，也有可能没有啊，所以就是刚才讲说小于等于一啊这个意思这样。那这个东西其实就跟TCP 的那个协定 fire 就是传送的意思 and forget 我就不管你了啊，就 fire and forget， 那透过这个网络呢就是 do the best 啊 do his best 来传送这个讯息。那如果中间这个不见了，那么那就不见了啊，那就不管它这样子啊，所以呢，这个是比较容易的啊，就是 find and forget 啊是非常容易的这样。然后这边就是要有一定的 acknowledge 啊，它才会放弃这样啊，所以它至少会储存啊。那我们待会看这个封包的传送啊，就知道了这样。那 QoS 更厉害嘛，就是说它的这个来来回回、哦、要非常多次才可以 make sure 说正好一次这样、哦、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内容这样、哦、好，这边有讲到应用、哦、那什么时候用到最多一次的这种服务呢，也就是 QoS 里的服务呢，就好像说我们要传送不重要的资料，比如说冷气机的温度、哦、到底这一次有没有传送成功啊，并没有太大的影响。我晚一点才把这个冷气打开啊，或者是
就是我有个 温度的感测器，那晚一点再把这个打开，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嘛啊。那那个至少一次啊，这是这个刚才是啊小于等于一，至少一次就是大于等于一。那大于等于一就是说我要去关门，我要去关车子啊，或者是要关灯。那不管怎么样，只要有其中有一次成功，灯就被我关了嘛啊，所以呢就不用太 care 是做了一次还是做了两次这样啊。刚才讲如果火灾的话，那么你如果有两次火灾，那么你就是正好要两次。你做金融的转账，那么也是要正好一次。你不会说啊，我要转100块啊给募权啊，那募权收了200块啊，那募权很高兴，那我这边就不太高兴了，对吧？啊，我们要转账的时候呢，我们也是要正好一次啊。所以有很多这个 reward 的问题啊，就要 exactly once 这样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说这个如果说NMOS once 其实就是用 TCP 的架构直接 find and forget 啊，它的这个用的封包最少啊，次数最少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如果说是 find and forget 呢，它到底是怎么做的啊？就是说啊，如果说这边用 QoS 为零的话呢，它就对 broker 就是我要送讯息给你 ，OK， 然后这个讯息呢，只要我有收到 ACK。我就不会重送，这样啊，我这边 ACK 其实没有画出来啊，就是说我这边送个讯息给你，如果说你没有收到，我会重送啊，因为这 TCP 本来就有这个机制啊，我送讯息给你一段时间，你没有 ACK， 我又重送这样啊，那我 do my best 啊，把这个讯息从我的 client 端送到从 publisher 端送到我们的 broker 端这样啊，所以等于是封包就是 request。跟 acknowledge 这样子而已，所以相对就是简单。那这边怎么会 publish 的 acknowledge 呢 ？OK， 好，那我可能是那个 ACK 可能就不用送这样。如果 QoS 为零的话 ，ACK 就不用送嘛，就是说，我这边送讯号给你 ，OK。然后你收到也好，没收到也好，你不用给 ACK 啊，不用给 ACK 啊，这种叫 QoS 为零的啊，这种啊，所以你可能收到，太好了，你可能没有收到啊，那也没关系啊，这样，所以就是一个封包送过去就好了，所以网络上的封包就只有我们的 publisher 送讯号给 broker 这样。好，那如果说是 QoS 1的话，那就不一样，我要确定你收到，对不对？所以呢，我这边送一个 publish 啊，一个，那可能这一次没收到哦，对不对？所以呢，我再送了第二次，这是第一次哦，这是第二次，然后终于我收到了一个 acknowledge， 那我就不会再送了啊，所以有可能收到两次，对不对？那你可能只 ACK 一次，你收到两次，可能你 ACK 一次，所以呢，它就大于等于一，收到一次就可以去关灯了，对不对？所以只要有一个 ACK 回来，那么我就知道说我的讯息呢已经broker 已经收到了。那同理这个有一个 subscriber 啊 ,subscriber, 那他也用相同的方式。如果 QoS 为零的话哦就丢给你嘛，那你就不用给 ACK, 你有收到那很好，没收到算了好像。如果 QoS 为一的话呢 ,A 就是跟这个一样，他会做 publish 的动作啊 ,pub,这个 publish 的动作，然后这个 server 呢，你的 subscriber 呢，subscriber 要去回应啊，要送这个 publish back 这样啊，那这样我就确定你这个有收到了这样，那这个讯息呢就结束了啊，就说我们 QoS 的回应的就结束了，因为这边确信有收到它只会传一次，这边可能收到两次。但是只要有一次有 ACK 那就 OK 了，所以呢这是 publisher 对 broker 啊 QoS 为一，同理他 broker 对我们的 subscriber 一样也有一个QoS 为一的这个机制啊，在这边这样。那最后我们就可以讲一下说，那你的这个 exactly once 是怎么达到的呢？那这张图其实没有办法讲 exactly once 怎么达到的，所以呢，其实我需要改用这张图来说明说
到底一正好一次的这个这个协定呢是怎么完成的这样啊、哦？所以如果说你是 QoS 为2的啊、哦、，QoS 等于2的这种情形的话，那你看这么多复这么复杂啊，这都是封包的啊、哦，而且要有储存。首先发布者呢，他会先把自己的讯息储存起来，因为他不知道要不要重送这件事情这样啊、哦。那首先他就做一个 publish 的动作这样。那他这边中介者端呢，就会把这个讯息储存起来，同时告诉他 publish 啊，然后receive。那么这个就知道说一次嘛，对不对？因为如果说有两次的话，那我就把两次转为一次就好了。所以这个动作保证已经收到这个讯息了，这样 OK。然后接下来呢，哎，他还没有结束哦，还储存哦。他会告诉他说：“哦，我知道你已经收到一次了。”那么接下来他要对订阅者啊、要订阅者也要说：“哎，我收到正好一次，对不对？”所以呢，这时候呢，他就会去做 publish 这个动作啊，用 QoS 为二的 publish 啊的动作这样。然后他就把资料储存起来，然后同时回应说：“publish receive 啊这些事情这样。”所以呢，他告诉他：“你这个资料啊，如果说中间有收到三笔。”那我也把它看成一笔就好了，对不对、哦、所以呢我这边是没有问题的，我收到一次的这样 OK。 好，接下来呢我们这边、这边其实是可以马上回应，就是说我正好收到一笔，所以呢他就可以 回传说 publish complete、哦、中间如果说很多笔我就把它归成一笔了这样，然后接下来他就可以去 delete 它，所以呢 publisher 跟broker 中间就可以断线了，对，而、不是断线，就是可以说结束了啊 ，QoS 为二的啊这种传送这样啊。好，那当然同理啊，现在变成说中介者端跟这个订阅者端，你就想成说它是一个 publisher， 这是一个 subscriber 啊，所以它一样啊有储存的动作啊，跟这边一样储存的动作，然后它试着。把讯息送过去、啊、然后他还没有处理，先把它储存起来，然后中间可能收到好几次，那没有关系，我就会把这好几次呢就当成一次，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哎，我收到了，我就收到了，然后这边就跟他讲说，哦，你收到了哈，那你可以去处理啊你要做的事情了，这样啊，我知道你收到了，有点这么讲了哈。好，那这边就开始去做他的收到那一次的啊那个动作，比如说要开灯啊，就去开灯，开完灯之后，他跟他讲说，哦，完成了啊，这个就用这个我收到一次，而且我只做一次的这个动作了，这样，所以我就说，哎，完成了这样啊，然后这边就可以去把原来储存的把它delete掉。那我们这边本来最早储存并没有使用哦，这边才使用哦，啊，正好一次的时候。哦、才使用了，然后最后这边一样两边都可以把它delete掉，你这样的话呢就完成了 QoS 为二的、这种机制这样子。好，如果说你没有听得很懂，你可能就因为我录起来了、所以呢你再去听一次、如果还真的不懂，那你就来找老师了、好，那这是第一个、就是 QoS、的这个情形。那另外有一个叫、retain 的 message、还有一个叫 persistent section， 一个叫 heartbeat， 一个叫 last read， 这后面有四种特性，这样，这个也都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这样啊。那我们就接着来讲 retain the message， 啊，这是后面这四项啊，也就跳到这边来。好，那 retain the message 是什么意思呢？啊，就是说我要不要 retain 就是保留的意思啦，啊，我要不要保留这个讯息？这样，那我们也来看这个范例，这个retain the message 呢，就是我在发布者在送讯息的时候有一个 retain 的 flag， 那我的这个 retain flag 呢有没有设定，这样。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好，所以呢这边有一个叫这个是一个应该算是一个 publisher 吧，这边应该是一个 publisher 这样。然后这个 publisher 跟这个 MQTT 的 broker 讲说，我要 retain， 我要保留这个 value 就对了。
但是所谓的保留 value 就是表保留最新的啊，最新的这个词啊。所以当我这个时候啊送到这边来的时候，我说 retain， 那么 MQTT 呢就记录25啊 ，broker 就记录25啊，就这边记录25。可是这个资料假设没有被 subscriber 去收到的时候呢，那我就是如果有这个 subscriber， 因为这个代表还没有订阅，没有人订阅嘛啊。那如果说没有人订阅的情况下，那我说哎，我有第二个资料了，那第二资料是26，那么这笔资料呢就会被改成26啊。这时候还没有人去 receive 这个资料，所以呢他就保留26这样。好，接下来27啊，这个27。那27现在就直接把它改成27就好了。好，那假如说我这个 disconnect 的话，那么是不是在我 server 里面呢就保持27，因为没有在 update 嘛啊，所以呢最后的讯息就是27。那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呢，哎，终于有第二个物联网的设备，然后连到我们的 MQTT， 说它要这个订阅啊这个温度啊第一个物件的温度的资料，那么所以这个 MQTT 呢，它就做了一个 publish 的动作，然后把这个刚才 retain 的这个值27就送给这一个订阅者了，这样啊。当他做 subscribe 的时候，因为他也没有新的资料，所以就把前一个保留的资料，然后送给这一个 connect。这个 subscriber 这样，所以就是你可以保留一个资料啊，在云端 ，even 你没有再送了，你已经没有送了，那个资料还是最后的啊，最新的资料还是会保留起来。当有一个 subscriber 连线上来的时候，那最后保留的资料还是可以传到啊这个 subscriber 这边。那这边代表说这个已经没有连线了哦，啊，他一样可以把这个。啊，最后一笔资料把它传到这个 subscriber， 这叫做 retain 的 message。好，那要记住啊，只有 QoS 1跟 QoS 2才能够提供 retain 的 message 啊。如果说你没有 QoS 1或 QoS 2的这个，比如你 QoS 为零的话，它是 file 啊，就传送的意思 ，file and forget 这样。因为你 file and forget 嘛，所以就没有 retain 的功能啊。所以如果说你要能够有把这个 retain 的 flag 把它设为一的时候呢，你记住你只能使用 QoS 为一或使用 QoS 为二啊，才有办法啊得到这样的一个效果的。好，那这个 retain 的 message 如果对应到我们的西城市语言啊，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啊，那大概你可以想成说。哎，这个是它生命周期已经结束了。当我设备做 disconnect 的时候呢，那是不是这个生命周期就已经结束了？那生命周期结束的时候呢，这个资料竟然还保留，哦，就是叫 persistent 的，就应该讲就 persistent 怎么翻啊？就持久性的啊，这个物件啊，才有办法，就是说你的这个东西死掉了，那资料还在，对吧？那第一个是 C 有没有 ？C 没有。C 除非说你要死掉之前，你把它写到一个档案里面，这样啊，这叫 C 并没有 C 的只要所有的物件就只要 C 程式执行完了，所有物件的生命周期就结束了，不能够 retain 任何讯息啊，这样。那 Java 就不一样啊 ，Java 里面有一个叫 persistent object， 那这 persistent object 呢，其实就用档案啊，就用 file 的方式，就是把这个物件。然后存在一个档案里面，哦，那这个档案呢可以被 restore 回去，尤其在 server 端，哦，在 server 端，我们在 server 的时候不是有一大堆，哦，比如我 shutdown 时候的状态，哦，就是那些状态通通可以保留在一个叫持续永久持续储存的这个物件里面。那当我做好维护之后，我把它这个这本来是 shutdown 的，把它 shutdown 完之后，然后把这个物件保留。那么我现在把它 bring up 的时候呢，我就去把这个物件的资料读到 server 里面。那么
这个物件又活起来了，这样 OK。 那这是 Java， 的确是有一个 persistent object 的概念。那我们的 retain 其实就是类似啊这个持续的讯息啊，就是 retain 的 message 或者 persistent 的 message 啊，它是不是储存在一个档案里面，而是存在我们这个 broker 的啊这个 topic 的 topic queue 里面啊，它的 message queue 里面啊储存的最后一笔资料啊在这边的啊，所以它也可以看成说它是一个持续的讯息。让你可以就是当有人去subscribe 你的时候呢，至少有一个资料让他可以看得到这样。好，那这个是第二项的那第三项的话呢叫 persistent section 这样那这个 persistent section 是做什么呢就是说当这个当我们的这个设备啊连到这个中介端的时候假如说我们是一个 subscriber 是订阅者，那么我们可能这个订阅者呢，可能经由网路就是说我们可能就进到山洞嘛所以就网路不通，那不通的时候呢，就断线了，对吧？就断线了。那断线之后呢，当我们出了山洞之后呢，我们是不是可以重新连线到 server 端，对不对？那么在断线的那一段时间，我可以收到讯号吗？这个问号，对吧？就是说我在断线这边可能还是有很多人在送资料那我如果说想要说讯息就是每一个讯息都不间断的话，那这个就是要造一个叫 persistent section 就是说你连线不会中间有一个中断，然后这边的资料会不见这样。所以呢，这个订阅者在连线的时候他可以说他叫做 clear section 的 flag 那 clear section 的 flag 呢其实他的意思是就把它设为 force 的意思是要启动持续连线，也就是说他不希望 broker 我在没有连线的过程当中那个资料会不见的。我们用个图来说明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做持续连线这件事情在我们后面讲封包格式里面呢，有一个 flag 叫 clean section 你 clean 就是把它清除嘛，清除这个对话清除这个连线这叫 clean section， 把它设为 false 就是 不 clean 这个 section 的意思okay， 所以呢，这个是 subscribe 这个而且 QoS subscribe 为2所以他说每一笔讯号我都要正好收到一次这样。可是很不幸的他就开始过山洞，那过山洞的时候呢他就被disconnect， 因为你没有收到 keep a line time 的时候 MQTT 就把你中断了，对不对？因为这不是你的，因为你没有送pin request 或者是没有送 request超过 keep a line time 1.5 倍的时候，这个线就中断了。OK， 那在这个中断的过程当中呢，有这个物件做了一个 publish hello how are you are you there 这样送了很多讯息这样那只要是 QoS 为1或 QoS 为2的这些都会被保留起来那等到它出了山洞就重新再 connect 到这边。那记住 clean section 还是要 force 嘛那这时候呢，他就会MQTT 就会发现说当初有这个 hello sing me 那个 are you there 这两个讯号还在因为我这个 section 是要保留的嘛clean section 就是不保留clean section 为 true 就不保留， clean section 等于 force 就是不 clean 所以就保留，那这时候就保留，所以他就把这个第一笔讯号送回去这边做 publish 动作把它送回去这样，然后 publish 把它送回去这样好，那这就是一个这个讯号，那他接下来他就可以自己说可以 publish 说I am fine now， 就是说 I am now 有点怪怪的 I am fine now， 就我现在已经连线上了这样所以他可以再做 publish 动作，那只要有 subscriber 来的时候这时候他断线
那这时候他又眼见算了这样。好，所以呢，重要就是要把这个 clean 啊、这个 section 这个 flag 设为 false 这样啊。那你要设为 false 的时候呢 ，MQTT broker 会把你所有的讯息帮你保留啊，这有点像 NINE 的机制就这样啊。NINE 的机制就是一定是 clean section 为 false， 因为你不想漏掉任何人的任何讯息这样。那在物联网里面，你没有连线，可能不想要知道中间的过程，那么当然一定也是可以的啊、哦。所以物联网就是有多一个这个功能，你可以把 clean section 设为 true， 那么它就不会记住中间的过程啊。那如果说你的这个 persistent 有设的话，那么它就会抓到那个最新的那一笔而已啊，不会所有的资料的。那如果说你 persistent 也设为 false， 那么一连线上来可能就没有东西，因为没有人送。那你连线上的时候有人送，你才收得到啊。这样，第一个是 clean section 为 true 啊，就不保留啊。然后如果说这个 persistent section 也为persistent section 没有把这个 return flag 设为一，那么就是人家送的资料啊，你才收得到这样。好，这就是一些非常有用的一些功能啊。那接下来就是讲心跳啊。心跳是一个方式让你的 publisher 或者是 subscriber 告诉我们的这个 broker 我还活着啊。这通常就是 client 会送讯息给 broker 说我还活着，我还活着。其实只要是 TCP 的架构，它都会有一个 keep alive time， 它不是那个什么，不是新的技术啦， heartbeat 不是一个新的技术这样啊。好，那这边什么意思呢？我们的客户端啊，就是我们的 publisher 或者 subscriber， 一定要主动的来告诉 broker 啊，我还活着啊。那如果说他不活着，那么他就不会把这个讯息呢送给那个。这个就不会送给他啊，直到他再度连线为止这样啊。那你怎么告诉他还活着呢？就是送 pin request 啊，然后你会得到一个 pin acknowledge 啊，这样代表说，你那个 server 啊已经知道你还活着这样。好，所以呢 ，MQTT 就是透过一个封包啊，叫 pin request 啊，然后这个 server 回传 pin acknowledge。来回应啊，这个你还活着这件事情这样。那连线的时候呢，我们不是说随时随地呢就要去送 pin request， 而是透过有一个叫 keep alive time 啊。那 keep alive time 假如是120秒啊，那么它什么时候帮你断线啊？就是120再加60，所以180秒。180秒等于3分钟啊，等于三分钟。所以3分钟的之后呢，就会把你杀掉的啊。但你 keep a lifetime， 你可以设为1个小时啊，比如设3600秒。那么你在3600秒之间有一个 request， 那么就 keep a lifetime， 就不用送那个 pin request。如果3600秒之内呢，你还是没有任何的 request 封包，那么你就要送一个 pin request 啊，不然那3600秒等于是1个小时，那么1.5个小时之后呢，你就被断线了。那基本来看，我们以前有我们那时候看它 default 就是120啊，这是一般的。那我们说，假如说我们有 publish 啊，那这个 server 呢会rearm the timer 啊。什么叫 rearm the timer 呢？就是当有收到 publish 的时候呢，它就会重启 timer， 我们说 1.5 倍的时间嘛，对不对？所以假设是这个120秒乘 1.5 倍的时间，那我们就重新计算啊，这180这样啊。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又收到了，那我就把它归零，这边可能做了60秒之后收到一个新的 request， 那我们就这个 timer 就 reset 好的。好，那如果说超过180秒了，就是说，这个一直没有做 publish 这样啊。
好，那这个时候呢，你就在120秒左右，这个在120秒左右，你就会送出一个叫 pin request， 好，就送出一个 pin request， 这样。那 pin request 收到的时候，它又重新去计数，把 timer 这个设为零，然后重新再计数180秒这样。所以说 keep a lifetime 就是做这样的用途这样。好，那这个 server 收到你的 request， 它就会送出一个 pin response 给你，要告诉你说，哦，我又延长你这个120秒的这个时间，其实上是120秒再乘以 1.5， 然后这就是一个 heartbeat 的功能这样。那这 keep alive 的 interval 就是你可以去修改的，那基本上就是 1.5 倍乘以你的 keep alive time， 如果都没有任何的送 public 的信息，也没有 pin request 的话，那 server 就帮你断线这样。好，那最后就是 last read last read 就是就是说我如果这个发布者他断线了，那么我怎么让这个对他 subscribe 的这些订阅者知道这样那这就是一个叫 last will and testament 就是说 last will 就是遗愿就是我如果死掉我如果死掉了，比如说我刚才讲说我没有送那个 pin request， 然后他把我断线那这时候呢，有 subscribe 他的那个人呢，就会收到一个封包。那个封包呢，是一开始的时候我就把这个拉素也就是这个遗愿就记录在 broker 里面这样。OK， 好，所以呢，这个发布者跟中介者建立连线的时候那这个发布者呢，可以告诉这个中介者如果我这个离线的时候，那么请你告诉我那个有 subscribe 我的那个人就是说再把这个最后的讯息送给他这样子好，那这边就是第一个是你的 QoS 要至少为一，第二个是你要有 retain 的 flag 这样这个 last week 的这个 message 才可以那个被传送当你死掉的时候可以被传送这样。那我们举例来讲的话，比如说这个就是我们在 subscribe 的这个是一个 subscriber 这样然后呢，他说我要 subscribe sin e status 是 subscriber。那 sin e sin e 是这个物联网的物件一，他有说明 last week last week 他的最后的遗愿呢是 say bye bye 这样子。OK， 好，那他注册好之后呢，他就可以就是存在我们的这个 broker 里面嘛，对不对？好，那我没有讯息要送那我就 ping request ping request， 那 server 就会回应 ping response 那我没有要送是 ping request， 然后这个 ping response， 那突然间网路不通了就网路不通的时候呢，那这个是不是一段时间之后它就会断线？那一旦断线之后呢，因为我刚才说有注册遗愿在这里面，对，所以呢这个 sin 二应该是这个要讲 sin 二因为这个有二在这里这个 sin 二这个物件呢会收到一个讯息，就是这个物件一呢已经离线了。 OK， 这是 last week 的动作这样所以呢你一定要对你的这个设备呢去注册你的 last year 这样然后 last year 是 buy 这样所以这个 buy 就是最后如果说我断线的时候呢，那我的 subscriber 都会收到这个讯息一样。好，那接下来就是它封包的设计格式，这个可能对资工系是蛮重要的东西，就是说我们怎么样用最少的 bit 数来把最多的讯息放在我们的这个封包里面这样那我们刚才有看到 retain flag 就这个就是这个第一个 byte 的第零个 bit 这样那这个有 message type 就是我们的命令比如说有14种命令嘛，对不对？就connect， 然后 connect acknowledge， 然后 publish acknowledge 这些等等之类的这样。然后这
我们有零一二啊的这个 quality 嘛，对不对？所以零的时候就代表零，零一的时候就代表 quality service 是一，一零的时候那 quality service 为二这样啊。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啊去做这样。然后接下来就有这个五到八个 byte 的这个讯息出去啊，这个还是有点小复杂啊。那我就不详细去讲这个内容了哈。好，就是说这个其实是一个蛮复杂的东西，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去把那个 spec 啊拿来读一下这样啊。我就把因为这个讲要花非常多的时间的啊。我就把这个跳过去啊。好，那最后就是我们要来讲我们的作业是什么啊？那作业其实我已经有稍微讲一下哈。那你还是要教你个人的啊，就是说上礼拜做的其实就是我们的 A 啊。那 A 我们有没有签名啊？我忘记有没有签，应该没有签嘛啊。那 A 啊，我们还是要做的哈。好。那这边我就把它跳过去，直接看我们的内容，再稍微复习一下。好，我们说我们再复习一下。首先第零步，我觉得这边写第一步啊，我们要连接到网际网络啊，所以这一段就是用软体的方式啊，连到你自己的手机的，你给他的 SSID， 然后你给他的密码。好，然后你说连线成功了，这样啊，那这个是很重要的啊。那接下来你就可以做发布者的这个动作啊。那我们会用到 timer 啊，所以呢会 information 啊，这个是 timer 这样啊。好，那这边首先我们就我们这边是每一秒钟啊要送出一二三次这样子啊。那我们这边可能就不是啊，就是每一秒钟侦测你的按键有没有被按这样啊？按键，那如果按键被按的时候，那么我就送出一个 on 的讯息出去这样啊。好，那下一个时间点的时候，你就把那个 on 的讯息呢，这个什么，就是应该是说你要记录说这个第一个 on 啊，就第一次按的时候呢是 on。那第二次的时候呢是送出去的时候是 off 这样啊，所以你这边逻辑你自己调整一下啊，在这个回圈里面啊，这个说的是每一秒钟去执行回圈，你检查按键有没有被按到这样啊。那按键有没有按跟 off， 我待会也会稍微讲一下啊，我稍微讲一下说按跟 off 啊这边到底是怎么做的啊。好，那那这个有点岔题哈，就是我们再把上礼拜的复习一下。我们上礼拜就是说，我们造了一个这个 ID 很重要，造一个 MQTT 的物件啊，然后叫 client 啊，然后呢，它要有一个 ID 啊，要唯一啊，唯一啊，为什么？因为你现在叫上零零零啊，那别人也叫上零零零，那他就把你盖掉了啊，对吧？所以这个要注意啊。那这要连到我们想要连的 server 啊，用的 port number。如果我 QoS 为零的时候呢，这边 username password 就不用写啊，就是反正就是一般的讯息啊，只要传到那个 broker 里面的那个 topic 就好。这边有个 queue lifetime 啊，就应该是 default 应该是120的啊，那你可以自己去改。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做这个 create 物件完之后，我们就直接连到这个。那个 broker 啊，那这个是连到这个 broker 嘛，所以这边就试着去连到这个 broker。好，那如果说这个 broker 有连成功的话，那这边会说连线成功了啊，所以这个等于是它会在这边等待啊，这样一直连一直连一直连啊，然后如果跳出来，那就成功了这样啊，你可以去看它转成的 source code 这样。好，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连线成功了，那接下来我就可以做 publish 的动作。那这个比较简单啊，就是说我每一秒钟这个送到这个 counter to 的 topic， 然后把这个 counter 的内容啊，本来是数值，然后转成一啊，那我们最好是把它印出来一下啊，印出这个 counter 这样啊。
那一开始应该是零嘛，啊，然后呢，我第一次把零送出去，啊，然后接下来就把它加一，然后下一秒的时候呢，哎，就把这个一送出去，然后再把二送出去，然后一直这样。那因为我每一秒做一次嘛，那我的 keep lifetime 是120秒的话，那么所以它永远不会断线这样啊，因为它每一秒钟送一次这样。可是如果说我们自己手按的话，那我们如果说这边设的很小，那么它可能会 time out 这样啊。那我有请那个自动加那个 pin request 啊，不知道它有没有加，我来待会来看一下这样。好，那订阅者，我们上次呢是说我们会收到开灯关灯的讯息这样啊。那最简单的就是说我们就收到哪一个 topic， 收到什么讯息把它印出来而已啊。所以一样，第一个是连线，第二个是照物件，第三个是连接到网际网络， OK。然后之后我们就可以做 subscribe 的动作。那我们在 subscribe 之前啊，我们要跟他讲说当有讯息有 topic 某个，因为你可能会订阅很多个 topic 嘛，啊，所以哪一个 topic 然后送的里面的讯息是什么，然后就把它印出来。所以这个不是只针对某一个 topic 哦，是你 subscribe 所有，你这边 subscribe JCLED， 你可能下面还可以再 subscribe， 比如说这个某一个同学的 LED 啊，你可以 subscribe 很多个人的 LED。那只要那个有人去把讯息送到这些 topic 的时候，你都可以透过这个copy function 啊，你就会收到这个 topic 跟他的你传的这个 message 这样啊。好，那接下来我们那一天有讲说，那我们怎么样让你的 LED 灯亮跟LED 把它关起来呢？啊，我们就说我们收到 on 的讯息的时候啊，那我们做什么这样？好，那我们上次有特别讲说这个要稍微这个 set message to 啊，有个 built in 的 string 啊 message 啊，那原来它是 by array 啊，那就是 by array， 它的型别是 by array。 那我们怎样把它变成字串，字串就是像这个 on 啊 on 这个字串啊，还是哇就讲这么久on 的这个字串，然后还是 off 的这个字串。我们说我们就是把这个 message 然后改成 UTF8， 然后就可以回到这个 message 这样。那我们接下来就可以用字串的方式。那如果说你用 by array， 你把它用 by array 的话，它会说是一个 by array， 然后呢这边会有一个 on， 然后再一个这样这样就变成 by array 的 on， 这样应该也可以的。你这边要稍微改一下，就是你要比较的是这样子啊，就是这个东西啊，这个就会自动帮你加嘛啊，所以 B 这边要有个 comma 啊 ，a single quotes， 然后 on 啊，这样也可以啊，这个是伟杰告诉我的。好，那所以我们就说，你就是用这个方式呢，就可以把这个 by array 啊转成字串，然后这边用字串去比对。好，那如果 on 的时候，我就把灯打开啊，那你看你是 active high 还是 active low 嘛，对吧？然后就有一个讯息说收到的讯息是 on 啊，然后如果说是 off 的时候呢，你就把它关灯，然后说是 off。